中国最遗憾的5种动物，曾经的保护无力，现已无法挽回。第5个，优雅捕手的消失。台湾云豹，这个华丽而神秘的捕食者，曾在宝岛台湾的密林中自由穿梭。作为云豹的独特亚种，台湾云豹拥有茶色和灰黄色的体色，点缀着墨黑的条纹和斑点，配上圆润小巧的脸盘、硕大明亮的眼睛，宛如自然界的艺术品。但这样的美丽却没能逃过人类贪婪的魔爪。台湾云豹外貌优雅，捕猎能力也堪称猫科动物中的佼佼者。它们对长臂猿、猕猴、中小型有蹄类和雉类等猎物都能精准出击，甚至在面对野猪和猪獾时，也能展示出凶猛的本色，迅速将猎物制服。但这种在自然界中无往不利的捕手，却在面对人类时显得无比脆弱。为了获取云豹厚实美丽的皮毛，人类无情地对它们进行捕杀，大量的台湾云豹因此失去了生命。台湾云豹的灭绝是生态的损失，也是文化的悲剧。台湾的鲁凯族人视云豹为保护神，他们的祖先曾受到云豹的庇护，所以自认为是云豹的民族。但这种崇拜和敬仰也没能阻止云豹的灭绝。1972年，最后一只台湾云豹在密林中消失，这个原本生活在树上、夜间出没的灵巧捕手，就这样被人类的贪欲给抹去了。第4个，昙花一现的凶猛王者——新疆虎。在新疆广袤的草地与绿洲中，新疆虎曾是食物链顶端的掌控者，无论是草地上的羚羊，还是丛林中的野猪，都是它的盘中餐。可惜，这位霸主在短短几十年里就消失得无影无踪，实在让人感到惋惜。新疆虎的故事要从1876年说起。俄国探险家普尔热瓦尔斯基参与了当地居民的猎虎活动，目睹了这种强悍生物的存在。彼时，新疆虎并非稀世珍宝，而是当地常见的野生动物。但新疆的绿洲可不是永恒不变的，商贸交通的发展和自然资源的掠夺，森林被肆意砍伐，水土流失严重，生态环境急剧恶化。人类的贪婪和短视，把曾经的动物天堂变成了荒漠，森林消失，水源枯竭，新疆虎失去了赖以生存的家园。此时的新疆虎就像是被逼入绝境的孤狼，找不到藏身之处，只能在困境中挣扎。从1916年起，新疆虎的踪迹越来越稀少，渐渐消失在了茫茫的沙海中。到1979年，新疆虎被正式宣告灭绝。这个曾经的凶猛王者，最终还是没能逃脱人类的残酷命运。这次历史性的消失，让人们失去了一个伟大的物种，也是对人类自身行为的一次深刻反思。第3个，功能性灭绝的温顺精灵——白鳍豚。这种温顺而神秘的精灵，曾在长江中下游的水域中悠游自在。它们长长的吻部和圆圆的眼睛，就像童话中的水中精灵，让人一见难忘。可是，这个长江女神却在现代化进程中黯然失色，被科学家判定为功能性灭绝。白鳍豚的历史可以追溯到4000万年前，比大熊猫的历史还要悠久。它们的外形独特，身体呈纺锤形，鼻孔单个，尾鳍新月形，性情温顺，喜欢集体出行觅食。但这样的水中温柔乡，却在工业化和现代化的浪潮中被无情打破。随着长江沿岸的经济快速发展，大型船只频繁往来，水污染严重，白鳍豚的栖息环境遭到严重破坏。更糟糕的是，白鳍豚的高智商和特殊的大脑构造成了科学研究的宝贵对象。虽然它们从不主动靠近人类和船只，但人类的各种活动还是让它们陷入困境。渔网的捕捞、船只的撞击，甚至水下的噪音，都成了它们的致命威胁。曾几何时，白鳍豚在长江中游弋，是生态系统中的重要一环。但在人类盲目追求经济利益的过程中，它们的生存环境被一点点侵蚀。2006年，科学家们组织了一次大规模的搜索行动，试图找到幸存的白鳍豚。可历时1个多月的努力，换来的却是沉痛的结果：白鳍豚已经彻底消失了。第2个，
水中霸王的悲壮命运。长江白鲟，这个曾经与恐龙共享地球的古老物种，号称水中霸王，在地球上生存了1.5亿年，但却在现代文明的冲击下黯然离场，彻底从长江里消失了。白鲟体长可达7米，重达数百公斤，就像一艘移动的水中堡垒。它们是长江生态系统的象征，也是中国淡水鱼类的传奇。可惜的是，这样一个强悍的物种，却在现代社会中走向了灭绝之路。2003年，长江白鲟最后一次现身，竟是在被大型渔网困住的情况下。那条差不多3米长的白鲟在渔网里挣扎得非常厉害，还差点把渔船给翻了。这样的场景让人心疼。这个曾经的水中霸王，在面对人类设置的陷阱时，显得是那么的无助。虽然保护部门紧急赶到并进行了救援，但这条白鲟最终还是没能活下来。长江白鲟的灭绝是人类对自然肆意破坏的结果，过度捕捞、大坝建设和水污染，彻底摧毁了它们的栖息环境。长江白鲟需要广阔的水域和丰富的食物来源，但这些在现代工业化的进程中都消失了。更为讽刺的是，这个存活了上亿年的物种，居然在短短几十年间就被人类逼入了绝境。第一个，巨无霸的悲惨结局。中国犀牛，犀牛这个庞然大物，曾在华中和华南地区的广阔林区内自在游荡。它们的体重高达1吨，身长超过2米，就像是一个移动的大堡垒。但这样的巨无霸，却因人类的贪欲和残忍，被无情地赶尽杀绝，最终在我国的大地上彻底消失。中国犀牛的悲剧，源自古代对犀牛角的迷信与贪婪。古人坚信犀牛角具有清热凉血的神奇疗效，这种观念导致犀牛角成为了贵重的药材和奢侈品。那些无辜的犀牛为此付出了惨重的代价，它们被无情猎杀，脚被砍下，皮被剥离，血被榨取，最后剩下的身躯就被丢在了森林的深处。进入近现代，中国犀牛的生存环境就更糟了。工业化和农业开发的推进，大片森林被砍伐，犀牛的栖息地大幅缩小，人类的活动无处不在，犀牛们只能在越来越小的生存空间中挣扎求存。20世纪初，野生的中国犀牛几乎绝迹，栖息地破坏和无节制的猎杀让它们的数量急剧下降，种群濒临灭绝。1922年是个让人心酸的年份，见证了中国犀牛的最后一声哀鸣。曾经那些在华中和华南的森林里悠哉游荡的巨兽，在这一年彻底消失了，成了我国历史上一段痛苦的记忆。中国犀牛的悲剧是对人类行为的严厉警告，一个如此强壮的动物，居然在贪婪和短视中消失了。保护珍稀物种不应该只是说说而已，而应付诸到实际行动中。每一次无视，每一次忽略，都可能导致类似悲剧的重演。中国犀牛的故事提醒人们，生态保护不容懈怠，珍惜每一个生命，才能真正守护地球的未来。在世界的深海里，有一种寿命悠久和生活节奏缓慢的鲨鱼，让科学家们倍感惊讶，它就是格陵兰睡鲨。这种鲨鱼生活在北冰洋和北大西洋的深海区域，是地球上最长寿的脊椎动物。格陵兰鲨的寿命长达400年，但它们的生长速度却非常缓慢，每年大概只成长1厘米。科学家们研究发现，一只雌性格陵兰鲨至少需要156年才能达到性成熟。常言道，好饭不怕晚，这句话在格陵兰鲨的生命历程里就显得尤为贴切。但令人疑惑的是，这些生物究竟是如何在这样的环境中存活并延续它们的种群的？格陵兰鲨鱼除了寿命惊人外，体型也很大，成年鲨鱼的体长可以达到7米，体重700至1000公斤之间。但它们的生活节奏却与其他鲨鱼相差很大，大多数鲨鱼以速度优势和强悍的捕猎技巧闻名，格陵兰鲨却被誉为最慢的鲨鱼，它们的游泳速度每秒只有 0.34米，即使在捕猎的时候也仅能达到每秒 0.7米。
这与灰青沙每小时56公里的游速和大白鲨每小时40公里的速度相比，简直就是天壤之别。格陵兰鲨缓慢的动作和生长速度与它们漫长的寿命和深海的寒冷环境关系很大。在这片寒冷的深海中，格陵兰鲨几乎没有天敌，这是它们能够长寿的重要原因之一。在它们的体内含有一种名为3甲胺氧化合物的神经毒素，这种毒素有助于它们在寒冷的环境中生存，减少了被捕食的可能性。格陵兰鲨鱼过着与世无争的生活方式，这种慢生活让它们显得更像是深海中的老智者。不可思议的是，格陵兰鲨几乎都是瞎子，但这并不是天生的，而是因为它们的眼球中寄生着一种桡足动物寄生虫。这种寄生虫会慢慢吞噬鲨鱼的角膜，最终导致失明。不过，格陵兰鲨并没有因此影响到它们的日常生活和捕猎。它们主要依靠嗅觉来觅食，甚至在捕猎的时候还能利用寄生虫在夜间发光来吸引猎物。格陵兰鲨几乎什么都吃，它们的胃中曾被发现有海豹、驯鹿、鳕鱼，甚至北极熊的尸体残骸。不挑食的习性让它们在食物链顶端占据了重要的位置。尽管格陵兰鲨的寿命长、数量多，但它们也面临着生存的挑战。在20世纪，渔民们每年从北冰洋海域捕捉大量的格陵兰鲨，提取它们的肝脏炼油。不过这些活动并没有怎么减少格陵兰鲨的数量，这也引起了科学家们的关注和研究。研究发现，格陵兰鲨的繁殖力很强，每胎就可以生下200至324只幼崽，这让它们在面对捕猎的压力时，依然能够保持种群数量的稳定。格陵兰鲨的漫长岁月和独特的生活方式给了我们许多启示。它们的生命历程告诉我们，缓慢的生活节奏并不意味着平庸，相反，在静止中蕴藏着无限的力量。在现代社会，我们常常被快节奏的生活所左右，追求效率和速度成了生活的主旋律。而格陵兰鲨的故事却提醒我们，慢下来才能更好地品味生活的本质。正如老子所说，道法自然，只有与自然和谐共处，才能真正找到生命的意义和价值。毕竟生命的长度无法掌控，但我们可以选择生活的态度，让每一天都充满意义和美好。